Hello， 大家好，我们是庆顺农机。那已经很久没有拍这个维修影片了啦哈。那因为最近都是这个农机补助在交车，所以比较忙一点点。那今天呢，刚好就有客人要整理他这种放很久的。我相信很多人一定在家里一定都有那种放很久的农机，不管是链锯啊、割草机啊、喷雾机等等，因为可能一年用不到几次，然后就放到坏掉了。那等一下就来检查看看。然后顺便呢，来跟大家讲，就是刚好一个才刚补助买的新车啦，给大家看一下，补助买的新车 BL9000，这台是晚山的这个吹叶机，吹叶机日本原装的，那这一台的话，客人呢就因为油不小心加错了比例用错，然后导致它缩缸了，真的。它的气缸就这样就爆了，等于说这个气缸要换掉了，才新车而已，那晚上的东西呢，它就是马力够，马力也很饱，那可是你只要气缸有损坏的话，它其实原厂零件是非常贵的，然后其实也没什么副厂零件啦，所以说你要用这种高阶的机子，然后属于就是比较没有副厂的零件，真的要特别小心了哈。它真的晚上其实机子不错啦，但你只要一坏掉这种原厂的零件，要价不菲跟大家稍微分享一下，真的油的比例一定要填好啦，油的比例一定要填好。好，那今天要整理呢，就是一台共利的这个 CS3000，然后还有一台篱笆剪，台制的篱笆剪 Cater 的，这是海马牌的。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台链锯的状况。上呢，像这种，我们一定外观先做清洁啦，不然这个真的是放很久了。我们看这个样子啊，基本上你看到它油球破掉，然后外观很久没用，然后客人也说它是放很久了啦。那基本上这个油路呢都要做清洗，然后检查一下电路，然后压缩。大概它这个都有，目前都还有压缩，也没有卡死的状态。好，那我们就先针对它的这个油路来做检查。很好的检验方式就是在化油器先灌一点，我们灌一点油进去，然后试发看看。那基本上，有燃烧爆炸，那电跟这个压缩应该不是问题。那我们就只要针对油路，然后以及周围的东西来做整理就好了。好 ，OK， 开始吧。那基本上修链锯的话，我习惯会把导板拆掉可能比较不会碍手碍脚Nice。这颗就是我们共利 CS3000的这个化油器好，那这一种自吸式的化油器里面都有这个膜片，这个在负责供油的这个震动的这个膜片，那这个硬化的话，基本上你就会听到有点按下去那种啪啪啪的声音，那基本上这就是硬化了，那这个你看这一撕就直接破掉，OK， 然后我们就是来清洗这个化油器。
好，其实呢，化油器在清洗的时候啊，这两个氦跟铬啊，那个我们的低速油路跟我们的高速油路这两只螺丝其实是很重要的尽量啊如果说你真的是自己清的话，就是要拔出来，然后做清洗。那这个低速油路跟高速油路的话呢，它这个是有圈数的，每一家的厂商它所设定的值都不太一样，值都不太一样。所以说，如果你没有把握的状态之下，你当然最好是拿去给农机厂处理嘛。那如果说你有把握的话，那第一个它的长短不一样，第二个圈数不同，如果除非你找得到资料，或者是说你要记得住它原本的圈数是多少，好。那我们就让它浸泡一下吧，然后先去准备一下周围的一些材料。好像这一种吸油球的话，基本上长的是回油，短的是吸油。那可是也有些厂牌是颠倒的，不一定的主要是看它油管的走向来做决定。检查一下那个我们的过滤头，我们的燃油滤清器，看一下有没有堵塞的问题。好，那现在最后我们就赶快来清一下化油器。跟大家讲一下其实清化油器啊我也没有很推荐大家说自己清啊，因为第一个，你喷向某一个洞的时候，某一孔的时候，你不知道它通向哪一个地方，它不知道会从哪边喷出来，然后你又没有做好防护措施的话，那这种清洁剂啊，对我们的皮肤都是有刺激的，甚至说都会喷到你的眼睛，所以说在清化油器的话，当然第一个一定要拿远一点嘛。那当然我们自己常在清水，我们知道说它会通到哪一个孔。那你自己在清的话，我只能说真的要特别小心。我是建议你说，当然你可以拿去给农机厂用，就给农机厂用，因为我是怕对于你的皮肤上会有刺激，有危险，这个东西我必须要在前面先跟大家讲，其实这个化油器的膜片啊，它就是一块垫片一块膜片。那其实很多人在装这个膜片的时候，那个顺序是颠倒的，那它可能会造成你的供油不顺，供油不顺。所以说垫片的顺序是很重要的。好 ，OK， 那我们现在安装完了，先来试发看看。那我们的这个速度呢，我们的怠速等等，都是要装上导板、装上链条之后再来做调整，比较正确啦哈。OK， 那火星塞的话，我都会先做预防性的，先看一下，然后去做一下测量，看一下它发火的状况，那如果真的不太好的话，我觉得预防性做更换，才不会客户用到一半的时候，就在火星塞又坏掉，又发不动或熄火等等。那你看一下它流出来这个油啊，
是黑色的，那代表说，客人很有可能是拿废油、废机油来做使用。那其实呢，我真的希望大家对于这个链条油的话呢，你就去买这个专用的链条油，它便宜然后油也比较干净。这种废机油很有可能会造成你的里面的这个打油棒浦坏掉，甚至有那个堵塞的问题。那建议大家还是用新的油，尽量使用那个指定的这个链条油，好不好？那如果说你要用这个机油来代替，可不可以？可以。那麻烦你使用这个我们这个比较薄的油例如说像你有像汽车的5W 啊、10W 等等这个都可以来用。那你不要用那种齿轮油，很黏那个黏度太黏的，然后那有可能会造成它供油的不顺。然后就要调整一下，调整我们的链条，确定紧度 OK， 那我们再来锁紧。好，那第二台这个篱笆剪这个一样都放很久，包括它的吸油球吸油球都已经破掉了。然后基本上它的空滤，这个空滤，这个轻轻应该才可以用。OK， 那我们就开始来整理吧。一样，先大概测试一下。OK， 那基本上应该就是油路了，就油路问题，简单一点。那基本上这个管子都硬化了那我就会帮客人来做更换。好，那这一颗化油器的话，其实就是市面上很通用的 TP43的那个化油器，算是比较通用型的啦那这个之前我也有拍过它的这个清理，那就再清一次。好，这个都一样，你看这个膜片都硬化了。无代志，我先敲一下你来讲一下我是这个主要点在。
是不是干呀？对啊，我甲放住了。你爱甲带掉的哦，你甲带掉去散步，坐10分钟嘛好。啊那搁牵倒来就好啊。啊那就安尼甲放掉。袂使袂使，伤危险嘛！即摆车坐一定黑袂酸的。这种油管基本上就是不行了哈，整个这个过滤头都已经硬化掉了哈，燃油滤清器。主攻门。好，那这一次呢，哈，就是我们这个共力3000，好，跟一只台制的篱笆剪，好的一个维修记录。好，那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按赞、订阅、分享。那如果你有想要看什么的内容的话，记得在下面留言让我知道。那我们下次见，拜拜。